指南针校准。飞行器指南针获取的地磁数据关系到飞行器的航向判断，指南针受到磁场干扰，可能导致指南针测量航向偏离飞行器的真实航向，严重影响飞行安全。当您在室外飞行，并且出现以下任意情况时，需要进行指南针校准。下面我们以 Mavic Pro 为例，当飞行器状态指示灯红黄交替闪烁，或 DJI GO 4 APP 提示指南针异常，请移动飞行器或校准指南针。在距离上次校准指南针的地点超过10千米的地方飞行，超过一个月未使用飞行器。指南针校准步骤：选择飞控参数设置，下拉至底部，点击进入高级设置，点击进入传感器状态，选择指南针，校准指南针。此时飞行器状态指示灯将黄灯成亮，将飞行器拿至离地面 1.5 米左右距离，水平旋转360度。将飞行器侧面向下旋转360度。APP 提示校准成功，请您重启飞行器。若多次校准失败，可能由于环境磁场干扰过大，请您更换场地后尝试校准。感谢您的观看。